23岁公布与孙怡恋情，之后火速结婚，再到如今当杀奶爸。董子健的完美人生让现在的年轻人大呼羡慕。9月22日，孙怡顺利产下一名女宝宝，产后迅速恢复身材，与董子健一举一动恩爱撒糖，小两口甜蜜姿态羡煞旁人。日前，董子健孙怡这对小夫妻上街购物，被拍到带着未足百日的小宝宝一起。孙怡素颜身穿粉色羽绒服配运动裤，大长腿毕现，手里提着一只大大的妈咪包，迅速进入辣妈状态。一旁的董子健依旧是万年不变的黑色长款外套，上车前还对孩子说话，满满的父爱。董子健转身去开车时，孙怡一直扶着保姆的手，生怕宝宝有什么闪失。小宝宝虽然只有2个月，但在保姆的怀里不哭不闹，一双圆溜溜的大眼睛望着爸爸妈妈，相当机灵可爱。